绘本分享带你飞翔。你好，我是 Vincent 武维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绘本呢，叫做《捉迷藏》，作者叫做云清，出版的是红蜻蜓出版社。一起听书吧，《捉迷藏》。灰豆藏好了吗？红豆和灰豆在玩捉迷藏。没呢。灰豆藏好了吗？没呢。灰豆藏好了吗？没，还没呢。灰豆藏好了吗？没呢。灰豆藏好了吗？好啦。你好，大花猫，你见过熊猫灰豆了吗？它好像去花池子那边了。我带你去吧。喜欢竹笋？红豆找到了吗？没呢。找到啦！找到了！哈哈，找到啦！捉迷藏。捉迷藏，作者呢叫